你们当中混入了呼噜王国的卧底，现在都给我睡觉！我们不是。播放摇篮曲。心在跳是爱情如烈火，你在笑，疯狂的人是我。我要睡觉了。可恶，竟然只有小雪一个人睡觉，我让你们写作业。我看到作业就想睡。我们才不会睡觉呢！看来只有使出绝招了，不让妈妈哄你们睡觉。小贝，乖，快睡觉吧。是妈妈呀，突然好困啊。熊妹，乖，妈妈哄你睡觉觉。你走开，我才不要睡觉！熊妹竟然还不睡觉，看来我只有精灵之力。这么多好吃的，我吃。真的我好困啊！终于把大家都给弄睡着了，小伙伴们，快跟我一起找出卧底吧！天哪，竟然是精灵小雪在打呼噜！精灵小雪，快起床！怎么了，小精灵？精灵小雪，你睡觉竟然打呼噜，看来你就是呼噜王国的卧底。不是的，我打呼是因为我走不动了，好累，好渴。天哪，终于看到谁了！我喝。原来是这样，那你继续睡吧。原来是小贝，精灵小贝，给我醒醒！小精灵，你干嘛？我刚才都听见你打呼了，看来你才是呼噜王国的卧底。哎呀，小精灵，你弄错了，我刚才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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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以我刚刚只是在跟小鱼讲话呢。对不起啊，小贝，是我误会你了，你快继续睡吧。大宝，你给我起床！小精灵怎么了？我正睡得香呢。你这个呼噜王国的卧底，我要惩罚你！冤枉我，小精灵！最近爸爸妈妈不在家，没人给我做饭，我肚子太饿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！大宝，这些给你，快吃吧。吃饱了，我继续睡了。快给我起床，熊妹！呼噜王国的卧底一定是你。不是的，我只是在梦里见到了葫芦娃，太开心了啊！好吧，嘿嘿嘿，其实我就是呼噜王国的卧底。小伙伴们，你们可都不许发送666告诉小精灵。大家都不是，那呼噜王国的卧底到底在哪里啊？聪明的小朋友们，你们知道吗？